断的去思考，然后一直拿这件事情去反省，我才发现，一直发现就是说我出了很大的问题，问题是在我身上，我自我中心啊，加上我信主，我有自我优越感，然后我内心受伤，心里面非常狭隘。我想哦，一般人都喜欢被接纳，不喜欢被拒绝。拒绝的感受很难过，被拒绝的时候心情很不好，情绪会不稳，甚至可能会暴走。那通常我们遭到拒绝的时候，可能还会有其他的反应，是不是想要追根究底的去了解原因？我想哦，如果在座的人如果有交过男女朋友，还有分手过的经验，你可能心里面会觉得不是滋味，尤其是被分手的那一个，你就一定会想要去了解，为什么我被分手？为什么原因出在哪里？心里面很闷，很难过，非常难过。为什么？你也一定要给我一个原因啊！通常其实要分手就是说我不爱你，讲这个原因而已，然后不愿意说。那或者是我们在工作的场合，或者是我们在交朋友的过程当中，我们也会遇到说，怎么突然朋友不理你了？为什么关系又分开了？到底是什么原因？我们都会想要了解。最惨的就是自己一个人闷在心里，然后答案得不到，就默默的离开这个关系当中。我想特别在全世界的族群当中，我觉得在华人文化里，我们都不是一个喜欢被拒绝的人，尤其是如果说人家当面拒绝你的时候，心里面就不好受。在外国西方人，他们都是很直接的去拒绝别人，但是我们华人文化是比较含蓄，是不敢直接讲出来，但是我们心里面是难过，好受伤啊，然后觉得自己受委屈，自己受到了不合理的对待，自尊心受伤了，心里面就会有疑问：难道是我错了吗？是不是我不好啊？那如果说我们原本出于这种帮助人，然后很好的动机，这都不是会有问题，都非常好。但是如果说我们换个角度来讲，如果像雅各跟约翰他们那时候被拒绝的情绪，他们的负面心理，想要报复心理诅咒，口出秽言。主啊，你要吩咐我们火从天上降下来，像 barbecue 一样把他们烧了吗？我觉得这个动机就大错特错，一定是非常错。我们可以来看耶稣他怎么看待撒玛利亚人，他被撒玛利亚人拒绝的反应。那撒玛利亚人跟犹太人的这种敌视早就有，刚刚有讲到。那耶稣想要进到撒玛利亚的村庄，他绝对不是没事找事做，他也不是硬要带着你看我是优良的纯正血统，我是犹太人呢，然后故意跟撒玛利亚人做挑衅，他不是这样。耶稣他选择的是，他要去面对天父上帝所要让他去做的事情，他去面对，他选择进入这个容易和他们冲突的地区，去做什么？他要跟撒玛利亚人分享天国的福音。那这些同行的门徒雅各、约翰，他们看见撒玛利亚人鲁莽的反应，然后被拒绝，我们可以体会到，这两个门徒他们对耶稣是一片忠心非常忠心。如果说我们的爸爸妈妈
当众在别人的面前被人家羞辱，然后你们做儿子的，我知道大家的感受一定会不好。对，我的爸爸妈妈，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怎么可以这样当众羞辱？会想要给对方一个教训。我相信每个人都知道，但是非常可惜的就是，雅各跟约翰，他们是带有偏差的一些想法，就是种族优越感，以及不当的这种咒骂的心理，他们可以说不光只是在为不单纯只是在为着那种耶稣的忠心而去讨回公道而已，他们是为了自己，更不用说他们要跟耶稣一同去撒玛利亚人那边传天国的福音，这是不可能的。有时候我们可能也会落入像这种情绪一样，这种雅各、约翰的情绪一样，我们会想要热切的去在教会里面服侍，想要在教会里面为我们的主摆上一点心力。我们知道我们要归荣耀给他，但是我们往往都会没有想到说到底主的心意到底是什么？然后就是去做了之后，或者是带有个人的偏见去服侍，后来呢，反而自己是受伤的一方，结果我们就可能就变成复制了一个像约翰跟雅各一样的这个角色一样。主啊，我为你大发热心，主啊，求你吩咐火从天上降下来，烧毁这一群前面他们不热心的人。会不会有这种心态跟情绪产生？我们看到耶稣他非常清楚他在上帝国的这种角色，在上帝国一切的计划他都非常的清楚，所以他不介意这个撒玛利亚人对他的拒绝，对他的敌意，反倒是这两个门徒他们的反应非常的激烈。所以耶稣他看到这两个门徒，他们的反应怎么样？他们的反应是这样，结果就是转身对他们两个这个门徒进行一番的斥责。耶稣说：“你们的心如何？你们不知道。人子来是要灭人的生命，不是要灭人的生命，是要救人的性命。”就是有一些版本的圣经，他会把它记录收纳在里面，那有一些版本是不会。那耶稣他虽然被撒玛利亚人拒绝了，他选择的反应是什么？去包容，去爱这些撒玛利亚人。耶稣提醒这两个火爆浪子就是俗称为半奇尼，是火爆雷子这些雅各跟约翰。耶稣要来是要救人的，甚至是要为他们走上耶路撒冷的这条道路，走上十字架的道路去舍命，绝对不是用情绪去处理事情，心里不爽就要除灭这些人。那耶稣他期望每一个人去悔改，特别是去到这些拒绝福音的人当中，他给他们机会，他不是给他们就放弃他们，他是给他们机会。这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启示。耶稣要学习耶稣背起自己的十字架，即使遭到辱骂、遭到羞辱，他仍是继续面对。我们可以说，我们可以跟我们的上帝说：求你给我们更多的爱，给我们更多的帮助。即使我们受到羞辱的时候，我们也是需要去爱这些人，去爱这些被拒绝我们的人。只有咒诅，只有祝福，没有咒诅。只有祝福，没有咒诅。我们可能会觉得说，耶稣他头脑有问题，他这样做有没有错？有没有错？他选择去用爱去包容，
在世人的眼光，可能这件事情是很难去想象，是错的一件事情。那世人的眼中可能会觉得说他错了，他非常愚笨，他是个软弱的人，他是个软弱的人。但是他在上帝的眼中，他是怎么样的一个人？他是一个成功的人，他是一个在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当中的一个美好的典范。我们就是要学习耶稣这个样子。那在门徒的眼中，这些不可爱的人，主耶稣依然是期望说他们能够听到福音，然后得救。那这是跟约翰还有雅各他们的想法是不太一样的地方。我们可以想一下，可以再稍微想一下，如果说我们传福音的时候，或者是在平常跟工作的场合，或者是人际关系当中，我们被拒绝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能够背起十字架，去勇往直前，去面对？我们是不是愿意背起自己的十字架，去爱那些给我们脸色看的人？我们愿意吗？我可能心里面会有人讲说我愿意，我会这样做，我会这样做。但是如果说能的，我们如果说心里面说能的，这不是一件容易能够做到，不是一件很容易做到的事情。我们非常清楚，这不是一件很容易做到的事情。我们都知道，遇到问题的时候，我们基督徒就是要学习耶稣，背起自己的十字架。十字架很重啊，要慢慢的走。但是同时，我们还会有情绪陷入到自以为意的状态当中。我要讲我自己的故事，这个故事真的非常贴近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我很感谢主，在2014年的时候8月，差派我到这个非常富有历史意义的蒙甲教会当中。那回想，到现在已经差不多1年，快要10个月的时间，已经要2年了。然后原本来到这边是抱持着非常期待的心，满怀着这种要面对年轻人，要去带年轻人的这种负担，还有要去做团队服事的这种期待，可以跟牧师学习。谁知道来到教会之后，跟我原本当初所设定的这种想法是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怎么知道我来到这边是遇到教会是震荡最严重的时候？可能在座的年轻人，你们看到的是你们那时候心里面很难过的时候，但是我是看到整个教会的情绪状况都是非常低落。有人哭，有人私下跟人家聊的时候，有人哭，有人很难过，情绪荡到一个谷底的状态。那我去外面去开会，或者是跟很多人接触的时候，都是教会界的人接触的时候，我必须要面对的是，教会怎么看我们教会，其他教会的人是怎么看我们教会。那我知道，我名义上是传道，但是我在教会里面，我却不知道我的角色定位在哪边。这跟我当初想的完全是差别很大。那也因为我是传道的身份，我不再是神学生，我是传道的身份，我必须要很坚强，表面上看起来没事的样子，让人家觉得说看到传道是有盼望的，是年轻的传道，是刚出社会是很棒的。但我心里面是想说，主啊，真的好辛苦啊，非常辛苦啊。那不久之后，我们的前任牧师就离开了。
然后我必须得要面对所有教会的事情。我觉得这个还不打紧，这个还不打紧。那心里面是仍然存有盼望。哦，因为牧师离开之后，我可以就是时间比较充裕，然后可以要自己规划事情。我觉得这个都还好。那可以安排时间哦，可能就是按照我自己之前当初做差派的时候，心里面的志向就是要带年轻人去跟年轻人建立关系。但是非常尴尬的就是，因为牧师离开，让我们教会的青年真的非常难过，非常受伤。可以看得出来，大家这种表情，还有讲话的时候有情绪、很难过的状态，我都有看到，看得非常清楚。但是也令我非常惊讶的是，我不知道要怎么我觉得不知道要怎么跟年轻人去接近。那我跟年轻人因为坦白说，我也是一个年轻人，然后跟年轻人接近的时候，怎么会有好几道的墙，这无形的墙就这样隔起来了，完全没办法建立关系。这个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难题，非常大的难题。我想亲近大家，但是一再的被拒绝，心里非常不好受。我永远不会忘记一件事情，就是，我当场被呛，或者是被当成空气人一样被看待。这种心情心情沉重到爆，非常难过，跌到谷底了。那很有趣的一点就是，我一直在思考一件事情，到底是我被隔离呢，还是我们的青年在封闭自我呢？一直在想这件事情，但是一直想，我自己的情绪都一直出来，不行，想太多，心里面会错乱。